这是一个百年的工程。好，谢谢。那我们媒体朋友来，那个需要再举一下镜头吗？陈武老师，请拍个照。支持。好，谢谢，谢谢张老师。好，我们看中间张专业女生厉害，谢谢。谢谢。本身也是第一次接触到这个脸部平权就是活动，那我觉得感触蛮多的，因为我觉得不能去以貌取人，大家老天给我们活在这上一定有自己一定有上天的安排。那我觉得在教育这层面，因为我也是把孩子带到彰化来的，对，所以跟着他，因为大家也知道我这几年在大陆打球八年没有陪伴孩子，其实在就是成长的过程中，其实我欠缺的蛮多，那这一次刚好有机会到彰化来定居来打球，那我势必就是把家人全部都接到彰化这边来，所以在这一部分跟孩子沟通教育这一方面，其实我也尽了蛮大的责任，慢慢去学习怎么去当一个好爸爸。那至于脸部平权这个活动，我觉得也是感谢蛮多关怀支持，就是这个活动的就是推广，那球队也是不断的去推广这项的活动。大家我觉得对于这种就是身体残缺，就是这种比较让大家觉得是异类的，我觉得不应该用这种就是异样的眼光去看，一定要去平等。然后我觉得这一方面其实大家心态都是不错的，大家也知道常常在讲说台湾最美丽的风景是人嘛，那我觉得这一部分我觉得会做的会慢慢的会越来越好。我觉得要有一技之长嘛，孩子其实我没有给孩子太大的压力，就像之前我父母在教育我一样，大家都会有一技之长，找到自己喜欢的东西，不断去努力去冲击。那我觉得这一方面是对孩子是蛮大的想象空间、发挥空间的。那其实我本身我也是南部人啊，我是屏东的，所以我对中南部这种比较慢的步调，其实我是适应的。那其实在这边生活，在这边打拼，能代表就是球队能进驻在彰化。那我觉得有一个主场在彰化，那我觉得对彰化这些亲朋好友，然后甚至台湾的篮球，我觉得更是不一样的去冲击。我觉得就是对脸部平权运动的推广，其实大家都慢慢的在推广。那我也感谢很多就是支持的，就是长官啊、县政府啊，还有一些校长、学校，甚至是企业部门。那我觉得对这一方面，慢慢的去推广，慢慢去支持，然后让这些就是可能身心有残障，可能对感觉是对社会脱节这些人，要慢慢让他们回归到社会来。那我觉得要多去鼓励他们，多去支持他们，这是我们现在必须要做的。